大家好，欢迎回到北欧老吴聊美股频道。今天是会员专享的周末漫谈。我们首先来看一下下周有哪些比较重要的经济数据。因为下周有一天是这个新年假期，周四，那么只有4天交易日。那么比较重要的是在周二有这个美联储的会议纪要，下午2点。然后周一有一个跟原油相关的，如果说你炒原油的话。周三有一个跟这个申请就业相关的，盘前8点半，还有周五有一个跟这个制造业指数相关的。因为这个数据并不多，现在市场主要预期，因为现在这个通胀有往下降的趋势，再加上这个刚刚出来的这个 GDP 数据也是大于预期的，整体经济还是向好的。所以说，数据驱动性并不强。下周我们主要就是关注一下美联储的这个会议纪要，因为现在它这个就是两方就偏强硬的和这个偏鸽派的，就是偏降息的，他们这个对立还比较厉害。主要就看一下这个会议纪要里面有没有更多的信息出来，这样的话会给到一些2026年他们可能降息的次数。现在目前预期是降1次，但是因为这个 CPI 数据、这个通胀数据有下降，有可能要降3次，这是现在市场的一个预期。好的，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其他的我们要分析的标的。今天分析的稍微多一些，我们首先看一下标普指数，然后有几个这个会员朋友们在这个频道里面有提问，我们可以这个着重的分析他们或者你们关心的股票。大家也可以在我的频道下方留言，你们想分析的个股，或者说是跟缠论相关的这个知识啊、理论都可以，大家多交流。这样的话，能够更多的分析大家关心的。好的，我们来先看一下这个标普指数，因为这个2025年马上下周还有3个交易日，还有这个对，还有3个交易日，就2025年还有3个交易日就结束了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标普的这个大周期啊，很少看这种年线大周期。首先我们看这个2025年这个整个一年是涨了17.82%，非常非常牛。虽然说它之前是有这么一段的20%的一个回调，但是最终还是大涨17%。那么下一年2025年，那就是看要么是再次突破最高点，要么就是出现一个包含关系，对吧？你想跌破2025年的低点，这个可能性比较低，因为这个幅度是非常大的。我们大概测一下，整体是29%，你只有跌破29%，跌破30%才有可能跌破2025年低点。那么目前看2026年能出现这种大的可能性，现在看不到，所以说更大可能就是一个包含的，或者说再次出现一个高点。如果说2026年再次出现一个高点，意味着什么呢？意味着年线上没有顶分型，就是说顶分型想要再出现，可能要等到2027年了。所以说，如果说再次突破这个2026年的高点的话，在技术上是有意义的。我们再看一下这个标普的这个大的年线图，这走的非常非常强，这都没有中枢啊，这个都不是中枢，这是它小周期的一个中枢。那么下面这里是有中枢的，我们可以把这个图形往上拽一拽。看一下它的中枢在哪里，把这个图形往上拽，这样的话能看到它下面的一些结构。这个美股为什么说是是一个长期大牛市，是因为它图形上也能表达出来。这是从187年，然后在年线图上这里有个中枢，下上下，这里做出来一个中枢，我们把这个年线大中枢给它画出来。这里有一个年线大中枢，然后呢，这个年线大中枢它这里这个回调还形成了3买，这是一个构成年线中枢的3段，然后一波上涨，它这个回撤呀只有4根，或者说回调了4年，这根回调4年，但是回到中枢里面来了，我们把它当成一笔，然后这一笔反弹也够一笔，回撤也够一笔，你发现没有？这是一个构成中枢之后的一个3买，这里出现了一个年线3买。现在的这一波年线大的这个，为什么说美股长牛呢？
它的所有的起涨在7.47是这一波，或者说后面这一波所有的起涨点，所有的这些是从这个离开的这个是走的这个小 B 段，或者说走的是浪形的话是走的大三浪，在这个结构里面，所以说它的起涨点的那个时间起点在1942年，这个点位是在1942年。那么1942年发生了什么？就是这个第二次世界大战。那么它从什么时候跌下来的？1937年。那么1937年到1942年这段就是美国那个大萧条时期，这个美国大萧条时期。那么，你能够从这个年线图上能够发现出来，这个美股长牛啊，这个牛长熊短，这是这个体现的这是淋漓尽致啊，对吧？所以说整个现在这波还在年线的 B 段里面呢，就是这个年线的离开段里面。为什么那个美股这么牛呢？还这个单边段一直没结束，这个单边段一直没结束。我们把这个图形给它修正过来，然后我们再继续看。那么这段是我们看一下时间周期，这是2000年，对吧？这2次回撤是2000年，第一次回撤是2000年的那个IT 泡沫，网络泡沫造成了这个连续的3年的回撤，对吧？也只是跌了3年。那么第二次回撤是什么？2007年，或者说2008年，就是那个次贷危机，也不过就整整跌了1年时间。所以这个的回撤2次回落，在年线上不构成中枢，在年线上不构成中枢，只是季度的一个中枢。所以说，针对这个下面这个大年线中枢，它还没出现这个，它只是一个1、2、3，还没出现年线的4浪回撤呢。所以说，为什么美股生命力这么强呢？因为它这一直在小 B 段，或者说一直在3浪里面。因为波浪里面的这个3浪就是可以当成我们这个缠论里面的小 B 段来分析，因为缠论的模型是这样，对吧？前面是小 A， 然后这个中枢大 A， 然后这是小 B 段，然后是大 B， 然后后面这是小 C， 对吧？所以说这个在缠论里面，小 B 段是主升段，那么在那个浪形里面，大3浪是主升浪，所以他们俩你可以类似的看成一个同样的一个结构。所以现在还在这个小 B 段或3浪的这个生长中。那么什么时候在年线上出现这个大的回撤的时候，还只不过就是一个4浪回撤，还可以有5呢。所以说，为什么好多人，为什么巴菲特就是一直看好这个美国，不管无论是美国国运也好，还是美国经济也好，因为这个周期你能够看出来，对吧？所以说，只有长持，只有长拿，你才能吃得了这个红利。那么我们继续往下看，因为这个周期太大了，对吧？所以说我们继续往下看一下季线上。那么季线上，这就是我们刚才说那个非常清晰的那个中枢，这就是首先第一次回落是这个网络泡沫。第二次回落是这个次贷危机，构成了这个季线的这个中枢。那么这一波，在这个中枢上涨过程中，它的这个起涨点在这个位置，797，不是797，应该是666，666.79，非常那个吉利的一个数字。666.79是这个季度的离开段，也就是说，它在这个。先不说这个下面应该还是有一个中枢的，这里可能还有一个季线的中枢，当然我们只观察这个最后这个中枢，季度的中枢。那么针对这个离开，我们现在目测的话也能看出来，这个离开段明显比前面这个进入段是要长的，空间是大的，所以说没有背驰，它完全是可以在季度图形上再生长出来一个大中枢。可以是一个 A、B、C 出现一个 C 中枢，再结束这个整个的这个上涨，对吧？所以说现在这个中枢还没看到影子呢，前面是有可能是尝试出现过一次这个季度的回落，但是呢，因为最高点是在这根 K 线上，我们看一下，这是4818，前面这个是4808，前面这根 K 线在4808，这个所以说不够一笔。在季度上，这只有4个季度的一个回落，所以不够一笔。如果说这个够一笔的话，可以是成下面这个中枢的300，但是它不够，所以说针对这个季度的这个大中枢还没出现300呢，
你只有出现一次有效的回落，还是季度的三买还可以出高点，对吧？为什么说美股可以一直的买回落呢？就在这里。那么我现在关注重点就是季度这个大周期的这段，虽然说在季度图形上也没出现顶分型，前面是出现过顶分型、顶分型，这里也出现顶分型，但是都变成中继的了，对吧？出现顶分型必须要有一次有效回落才能构成一个结构，但是它都没有出现有效回落。那么现在在这个季度图形上，只有等到3月份，看看那个明年3月份的时候能不能够出现一个大幅回落，出现顶分型，这都不知道。但是现在在图形上看不到影子，那么我们需要继续降低周期，看一下月线。月线上一个非常强势的浪形结构，对吧？那么从这个666这个起涨点666.79是这一波上涨的一个起涨点。那么在月线上它是一个浪形结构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浪，现在是走到第7浪。在我们缠论模型里面的话，是有一个7浪衰竭和一个9浪衰竭。一般的话，走成5段都比较少见。那么这个美股的话，大盘走了一个7段，这段走了一个7段。那么出现7段的话，我们就要注意这个7浪衰竭的这个情况。就是说7浪这个如果说不能够维持它的力度的话，那就会出现一个衰竭，出现8的回落。8的回落碰不到前面的这个4818的话，还可以出现9，那么就会出现一个9段。基本上9段想要超过9段很少很少，尤其是这么大的一个周期，对吧？我们先看一下这个第5段和第7段的一个空间比较，用我们的这个工具扩展器把这个拖到最后的低点，这是1810、1812，所以1810是这个最低点，是这个3浪的起涨点。那么现在我们看第5段跟第3段的等比例在6500，6500的话是等比例，现在在6945，说明什么？说明5没背驰，说明5比3的空间大，不背驰。所以说，而且是已经有3个月，3根 K 线3个月都在6500以上，说明有效突破了这个6500，对吧？那么现在说明5没背驰，但是5没背驰。可不可以回落？也可以回落。如果说它的内部结构很饱满的话，也是可以出现回落的。但是在月线上，前期这里是出现过一次顶分型，这里有顶分型，对吧？出现过几次顶分型，但是都没有出现有效回落，还是一样没有有效回落。那么如果说想要出现有效回落的话，就需要跌破12月的这个低点6720，只有1月份看它能不能够跌破6720，跌破的话就会出现顶分型。如果说再次突破6945的话，那就是出现顶分型就不存在了，还需要等到2月份，就继续往后延续。所以如果说你是一个大周期的交易者的话，没有出现顶分型的时候，你都不需要观察，对吧？我们的双触发，所谓的双触发就是2个触发都不需要满足。第一个触发就是需要有顶分型或者说是底分型，因为任何的转折你必须要有顶分型或者底分型才能够出现转折。如果说连顶底分型都没有的话，是不可能出现转折的。好的，这就是我们需要看一下它的这个内部结构是不是有饱满度很强了，对吧？那这个月线我们需要看一下它的次级别，就是周线。那么周线这个结构我们就比较熟悉了，经常在我们做解盘的时候，还有这个直播的时候，经常说到这个。那么在周线上，这个3491是起涨点，这是 A 中枢、B 中枢。高低点没有接触，2个高低点没有接触，还是一个趋势上。那么我们针对主要分析的就是第2个中枢。那么针对第2个中枢，现在这个是尝试走离开，对吧？那么针对这个中枢，如果不能够出现3买或者说出现3卖的话，因为想要结束一个中枢震荡，必须要出现3买和3卖。如果说不能出现的话，那就是继续中枢震荡，可以再拉回来。但是呢，拉回来的前提是这一段要结束，对吧？这一段是不是结束？它结束了，饱满了，可以往回撤了。回撤回不来就是3买，回的比较深，那就看它反弹，反弹回不去就是3卖，就是这么一个简单的一个情况。那么需要关注一下这段的内部结构。那么这个就是我们在这个直播的时候经常
要做复盘的时候或者做分析的时候说这个的，要说这个的。4835进入段做了一个 A 中枢，然后走了一个非常长的小 B 段，又是一个主升浪，或者说一个那个在这个浪形里面就是三浪，又走了一个离开段。那么这个离开之后有一个非常技术的回落，我们之前测过很多次，我们再重新测一下，就是从 A 的起涨点到这个回落，刚好回落到0.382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刚好踩到了0.382上，非常浅的一个回落，然后出现了底分型开始往上生长，然后出现了 B 中枢。那么出现 B 中枢之后，我们之前一直说，是否要突破6920这个最之前的这个历史高点是一个关键，对吧？突破它的话，我们就要看什么？就是这个 B 中枢要走离开了，那这就是离开段，然后你需要跟进入段比较。但是因为它这个进入段走的太强了，我们看一下它走了多大的一个空间，16%，涨了16%的一个空间，只有后面这个离开段，只有不小于16%才不被持啊。这个2026年想要走一个16%的一个空间，因为这波全都是在 AI 啊，或者说跟那个特朗普的一些政策相关的这个原因，造成了这波连续的往上涨。那么我们就看2026年能否出现同样的情况。如果说2026年不能够出现同样的政策支持的话，那么就很容易，因为这段要非常有力量才可以，对吧？如果说这个力量不够的话，那就很容易在这里震。还有一种情况就是可以把这个中枢震大，把这个大 B 中枢给震成9段，震成9段的话，那就升级了。意味着是什么？意味着前面这个就变成进入段，它升级之后可以继续往上生长，这是其中一种情况，对吧？或者说是直接走反向也可以，哎，砸破这个中枢，跌破这个中枢，走反向，给一个3脉之后走反向也可以。那意味着就是从这个6945这里可以断开，可以回撤，周线上回落一笔，下面是周线那个大中枢。那么回落一次之后，你可以去用黄金分割去测一下是在某一个位置。如果说只能到0.5的话，哎，还可以继续往上生长，因为这个是周线那个3买。那么如果说周线上出现一波回落，那日线上完全是可以出现3段，对吧？所以说它是不是要围绕这个中枢继续中枢震荡，还是说要出现大幅回落，跟下面这个中枢进行一个回跌确认，或者说回拉确认的话，那就看它这个回落的幅度。如果说离这个中枢每次回拉都能拉回去的话，那就是居中震荡。如果说拉不回去，给一个3脉，那就是要回落，形成这个大的周线中枢的一个3脉。那么现在关键就是最后这一笔，现在这一笔也成一笔了，日线上也成一笔了。什么时候这一笔结束？这一笔首先要结束才能回来。现在这个日线上顶分型也没出现，但是呢，明显能够看到这个 MACD， 我们看最后这段的 MACD， 现在柱子的面积明显小，对吧？柱子的面积、柱子的长度是偏小的，然后这个快慢线的高度，如果说跟前面这段比的话，是在这儿呢，它在这儿，高度是非常高的，所以说现在是有背驰的迹象，但是呢，需要出现顶分型，还有它的内部结构进行确认。我们简单的看一下它的内部结构。内部结构在1小时上看一下，1小时这里是出现过回落，但是不够一笔，这是出现回落，这里出现过一次回落，可以当成一笔。也就是说，因为这个回落的话，可以是一个1小时的回落，然后一个1、2、3，就是1小时上它现在是出现了有点背驰了，就是这个第一段比较强，然后这个第二段比较小，第三段明显是3跟1比较的话，空间是小的，对吧？那么下周先看它出现是4的回落，4的回落碰不到前面这个高点，我们看一下价格6882。如果说回来之后碰不到6882的话，只是一个1、2、3、4，还可以有一个小5段、小5浪，在1小时上可以出现一个小5浪，然后再看它是不是要回来做中枢，还是说这个砸的比较深，直接走反向，那就是日线上要回来一笔了。日线上要回来一笔，那这日线上有一个中轨，看是不是要踩一脚中轨再往上走，还是说是踩的比较深，踩到这个中枢下沿。反正我们的这个中枢，你只要有了确定中枢之后，那么你就可以好观察了，因为它有中枢的上沿、中枢的下沿、中枢的中轨，不同的位置代表了它的强弱不同，对吧？在中枢的中轨以上，因为中枢的中轨就是来定义它的强弱的。
那么你在围绕它震荡的时候，在中枢的中轨以上，说明是多头强，就是做多的力量强。如果说跑到这个中轨下面来了，说明做空的力量强，对吧？谁强你跟谁做。如果说多头力量强，你就买回落；如果说空头力量强，你就是反弹的时候你就减仓，或者说去做空。如果说你有能力做空的话，对吧？所以说，有这个中枢以后就好操作了，那就跟着这个节奏来，一堆，涨上去找背驰减减仓，跌下来找背驰加仓，就是一个加减仓的一个动作就好了。好的，这是我们通过从年线图一直那个降低周期，利用缺元套，一直看到这个日线以及1小时，把这个标普的指数大概说了一下。那么，我们在这个之后的直播中也会这个做这个跟踪的。好的，这是针对这个标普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，先分析一下朋友们的这个提问。这样的话，如果说时间不够的话，就这个把大家的关心的先说一下。先说一下这个 Micron，这个是做那个内存的，对吧？也是因为这个数据中心呐、因为这个是这个芯片的整个的一个大涨，造成了它也是跟着一个大涨。那么我们看一下这个图形，呃，我们之前这个在回答这个朋友们在这个频道里面提问的时候，我说它的结构比较复杂，需要这个仔细分析啊。我们看一下它的大结构，也是这个是12M，就是每一根 K 线是一个1年，那么它其实是一个年线的一个3，或者说年线的小 B 也可以。你要说是浪形的话，就是大3浪；如果说是缠论的话，为什么说也可以是小 B 段呢？因为这里是有一个中枢的。这是有一个中枢，这是进入段，然后这是离开，也是小 B 段。虽然说这个中枢不是由3段，就是2次回落构成的中枢，而是一个我们这里叫类中枢，或者说叫标准中枢。在缠论里面，只要有3段重合的区间就是中枢，对吧？它是满足定义的。虽然说它不是有2次回落，有进入段，有离开，这么一个饱满的状态下构成，但是它也是中枢。所以说，按照我们刚才说呢，如果说这是一个类中枢的话，那这也是一个离开段，也是小 B 段。所以说它走得非常强，是年线级别的一个离开段。那么这个 Micron 这个今年的话是涨了238%，今年涨了238%，非常非常牛。所以说我们要关注的重点就是这个1.59起涨的这一段，看一下它的内部结构。季度上一个123，所有的这些，我看一下，我仔细看一下，这里当成一笔回落哦。为什么？我知道为什么我这么画了。这里这个是可以当成一笔回落的，但是呢，它现在后面这段的生长不够一笔，或者说不够5根，所以我现在可以从9.31一直画到这里，那它就是一个123，或者说你如果说先把这个回落当成一笔的话，就是一个12345，但是这个第5段没结束，对吧？你当成3或当成5都行。我们先当成3来分析，那么3来分析的话就是这样，那就是一个这段就是第3段，第3浪，或者说是你当成一个小 B 段也可以，也是一个类中枢，对吧？那么当成一个这个第3浪来分析，就是从9.31这里，我们看一下9.31之后的一个结构，就是季度的大3浪，然后月线上有结构了。那么月线上从9.31，这是进入段，然后2次回荡构成中枢，然后上去之后又回荡，这个回荡非常厉害，看到没有？回荡之后刚好回到中枢里面来，然后下面还有这个均线支撑，我们看一下裸 K， 刚好是踩到了120月附近，看到这个回荡，所以说每次回来并不是坏事，你不要去杀跌呀，你要看它的结构是一个什么结构，对吧？还是一个在一个趋势的往上走，那这个回落你肯定要加呀，加多少是一方面，但是你不要去追涨杀跌。那么现在这个回来之后，又出现离开，这个离开是什么？这个离开是月线的离开段，也就是月线的小 B 段。所以你发现这个结构同构了，就是或者说结构出现了相似性。这个在季度上是出现了一个小 B 段，123，或者说出现一个3，就是非常最强的那段。然后在月线上也又是一个离开，又是一个小 B 段，或者说你把它当成一个大的123也可以。那么不论怎么说，都是一个单边段。那么从这个单边段是从哪儿起来的呢？61.54，
61.54就是我们要分析的有没有结束，对吧？你结束了才能出现回落，你不结束就可以继续生长，那就看它的内部结构。你看它这个张口张的，在月线上这么大的一个结构，月线的这个快慢线的这个张口非常大，非常大，非常强，说明这个动能非常强。看一下周线，那么周线上又是一个123，看到没有？周线上又是一个123呢。为什么这个 Micron 走的这么强，一直不跌呢？就是它所有的结构都是处在一个强势状态，就是老是在一个三段，要么就是一个中枢的一个离开段。为什么那么强？都是在单边段。那么在周线上又是一个123，我们关注的就是最后这个3，这是周线上。我们看一下日线上，那么日线上的结构，这是103.38这个起涨点，1、2、3、4、5浪构成了一个进入段，然后2次回荡构成中枢，然后再荡出去，出现了一个1、2、3段，对吧？非常有节奏，就是前面是一个浪形的1、2、3，现在这个针对这个中枢离开也是一个1、2、3。那么针对这个中枢或者针对这个结构，我们是可以比较这个进入段跟离开段。这个比较的时候是可以从最前面这个103一直到这个201作为进入段，然后192作为离开，这样比较。因为它俩的级别是相同的，我们之前说过，比较离开段跟进入段的时候，这个级别一定要相同。就是说，你要么是线段比较，3比构成一个线段，这是一个线段了；前面是5比构成一个线段，它俩的级别是相同的。级别相同的情况下是可以比较的。什么时候不能比呢？就是你拿1比跟5比，它这个是不能比的，它俩级别不同，这个级别小，对吧？是不能比较的。那么我们现在可以比较一下这个前面的这个力度跟后面这个，哎，看到没有？一个关键的位置出现了，290.21。为什么290.21关键？因为它是前面这个空间跟后面空间一致的位置，看到没有？为什么说是这是周五？这是周五吧？啊，是周五，12月26号到了290这里是一个高开往下走呢？因为它是一个等比例的位置。这个等比例它的背后的逻辑就是什么呢？就是前面这里上涨了这么大的一个空间，然后出现了这么一个回落，那么后面同样的位置，因为这个会被这些机器人、这些自动交易的系统里面会用来这个做自动交易啊，它会比较啊这个空间，然后前面出现了这么大一个回落，那么同样的空间也是有可能出现一个同样这么大的回落的。所以说这就是为什么等比例或者黄金分割的这些位置有意义的原因，因为在机器交易里面它会用到这些数值。那么同样的，到了290了，也是跟前面空间一致了，看它是不是要出现一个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回落有多少，10%，对吧？到了这个位置要看，不是说100%就对应一个10%的回落，哪有那么简单的事儿呢？对吧？如果说真有这么简单的一一对应的话，那这个交易就太简单了。所以说我们要看它的后期的这段力度，这段也可以没结束啊，它可以继续往上生长。我们还要比较的就是这3段，哪3段呢？就是从这个192的离开这3段，它有没有背驰？看一下第3段，哎，它也有一个等比例的位置293，但是它没到，对吧？说明这个力度开始有点弱了。但是呢，这第3段要结束，就是最后这一段要结束。但是现在在日线上有顶分型吗？还没有出现顶分型，对吧？没有顶分型就不可能转折。我们看一下它的小周期，小周期这里是出现过一次回落，但是因为这个进入段是不够1比的，所以说在1小时上，这里有过也是出现回落，但是也是因为这个最高点在这里，所以说1小时上还是1比不够，我们需要降低周期，看一下15分钟。那么在15分钟这个小周期的话，是一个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走了一个小7浪。那么现在这里就看，哎，15分钟上我什么时候出现中枢了？我出现中枢，哎，一个中枢才，这前面都是可以是进入段，那么可以再继续往上生长，再出现一个第2个小中枢，结束，这是一种情况。或者说是，哎，我这里直接走反向，出现中枢了，但是并不代表一定要往上走，可以往下走。那么如果说这样走的话，就变成了一个离开了，就是说大周期现在看的是15分钟，那么这个回落的话是一个1小时的一个回落，也就是说在1小时上可能是出现一个1比上1比下，然后可以继续往上生长，对吧？所以说现在你主要关注的就是15分钟上我什么时候给到中枢，看它是往上选还是往下选，选完之后再做相对应的一个操作。回落了我这里去买，因为这是1小时的那个2买，前面如果说是1买的话，就说它这个结构离结束还早着呢，离结束还早着呢。因为
日线上的这个整个周期，这是一个进入，这是一个离开。针对它的话，我还没出现三买或者三卖呢，连针对这个中枢还没出现三买或者三卖呢，对吧？你需要，哎，我们再重新说一下，针对这个中枢的话，这里是一个三买，这里是一个三买，这是进入段，然后这里是一个三买开始离开。如果说回来的话，这里这两次回落构成中枢的话，那就是构成了一个扩张型的中枢，对吧？这是一个扩张型的中枢之后可以继续往上成长，因为这个中枢级别变大了。还有一种就是这里要断开的话，那就是哎这里有三段回落，三段回落的话，虽然说这个你可以是当成一个这个升级之后的中枢来看，就是两个中枢升级嘛，还可以当成一个是从这里断开，然后这里大周期上出现了一个回落，就是周线上我出现了一个大的回落，那就变成了一个周线的一个，我们看一下周线，如果说出现一个大的回落的话，那就是一个四浪回撤。1、2、3、4，周线上出现一个四浪回撤，然后出现5也可以。不管怎样，针对这个的话，都要先出现回落再说，对吧？如果说这个回落很浅的话，那就有可能往上走；如果说这个回落出现也很浅，但是反弹很弱，那可能往下走。所以说它现在最关键的这两笔还没出现，就这笔回落也没出现，这个反弹也没出现，那需要继续等待。还有就是，如果说这段的延续度更强的话，如果出现不背驰的话，那就是从这个离开段一直往上生长。所以现在好多都没有落定的，那它完全可以，都可以往上也可以选，往下可以选，但是结构都很小，就是它的级别都很小，就是它在小周期上还没出现饱满结构，比如说1小时上还没出现两个中枢呢，15分钟上连这个第一个中枢还在构造中，那怎么可能结束呢？对吧？是不可能结束的。所以说就是观察15分钟、1小时，再结合日线就可以了。但是整体来讲，这个大周期离结束还很早，离结束还很早。我们再看一下这个 IREN， 也是朋友们的一个提问。那么这个是原来是一个挖矿的一个加拿大的一个公司，就是挖比特币的、挖矿的。那么后来转型，现在做这个给这些数据中心提供能源，因为它这些挖矿的机器是会产生大量热能的，大概是这么个意思。具体的大家可以查一下。但是呢，转型的还挺成功的，对吧？我们看一下它的大结构。那么我们看一下这个月线上，月线上有一个大结构，月线上起涨点是这个最低点1.25，从1.25之后，做了一个中枢，然后整个现在是月线这个中枢的离开，也就是小 B 段，发现没有？强势的股票基本上都在，要么是这个浪形里面的这个三浪，要么是这个中枢的第一个中枢之后的一个小 B 段。你去这个翻一下其他的这个强势股票，全都是这样的结构。如果说不强势的话，肯定是要么是中枢震荡，要么是开始往下走。所以说的股票都这样，利用结构都能分析出来。那么这是月线的离开段，然后现在月线上也有顶分型了，月线上有顶分型了，对吧？看这个顶分型是能回落一次，我们可以简单测一下这个回落的空间。它这个回落现在已经到了0.618了。如果说这个回落，在1月份，看它是一个包含关系的 K 线，还是说能够跌破12月的低点，是往下走还是往上走？但是因为这个11月和12月跌的比较深嘛，都跌到0.618了，很有可能是啥呢？这个周期是月线上，有可能周线上给一次反弹，甚至是周线上给2次反弹之后做一个中枢再往下走，然后构成这个月线的一个大的回落，因为这个基本面还是相对是向好的嘛，对吧？它每次回落，有人看好它的基本面呢会买的，所以说可能在周线上出现2次大的反弹。那么周线上现在是出现了这个，也是周线上已经够一笔了，而且出现周的底分型了，对吧？这都是好的迹象。它这个回落是在到0.618附近了，从这个5.23的话，那么周线上就看这个底分型能不能够扛得住，底分型33.34不能被跌破，对吧？如果说能够扛得住的话，就是周线上先反弹一次，再看它是不是要出现2次反弹，还是说反弹一次之后直接就跌破这个33.34，这样的话去构成我们刚才说那个月线上那个大的回落。那么这个月线大的回落，也不过就是月线上那个大三买。我们再回到月线上，月线上有这个中枢，真的是出现一次回落的话，只要回不来的话，还是月线的大三买。所以说再次回到周线上，所以你这样那个跳来跳去的时候，有时候比较乱。但是你要这个清楚的知道现在它走的是哪一段，
对吧？你只有这样的话，才能够不被这个很多的震荡给你整迷糊了，给你整混乱了，我都不知道他在做什么了，对吧？你都不知道这个股票到底在走什么方向。这样的话，有的时候你就不知道，是该买呀，还是该卖呀，还是该等。这样的话就比较乱，就容易这个做的这个交易的时候，你就会这个节奏会踩错。因为你反弹的时候，你就觉得，哎呀，这是不是要再次出高点了？你就会这个一厢情愿的觉得要往上走。啊，其实它可能是在2次反弹，只不过是去做大级别的一个下跌而已，对吧？所以有反弹的时候，力度弱的时候你要出来。那么先看一下这个这一回落的这一笔，在它的那个内部结构能不能构成一个强势的反弹，或者说看一下内部这段走的结构是不是够饱满。那么看一下从76.87回落的，现在是一笔下跌构成的进入段，现在这里出现了2次反弹，发现没有？这里出现2次反弹，但是第2次反弹力度弱，这个 MACD 都没有强势的张口，快慢线没有出现强势表达张口往上走，还是弱。那如果说出不去回不去的话，那就是这里做了一个反向中枢，做了一个反向的日线中枢，可以继续往下跌，可以继续再次跌破33.34，然后这就是有进入段有离开段，没准可以踩一下200天呢，踩一下200天，这个就构成什么了？这个构成了我们刚才说那个周线的回落一笔了。那么周线回落一笔才出现2次反弹，对吧？虽然说周线这里是出现了底分型了，然后我们是期待着33.34不被跌破，然后出现反弹，它也可以是前面那段没结束啊。你只要新的一笔没有生成，前面这一笔你就不能说它结束，你只是假设它结束，然后这里出现一笔，你假设它出现一笔，但是走势并不按照你的假设来呀，对吧？所以说你这里要关注什么时候可能出现这个强势呢？就是这段要有力度，这段看不到力度，现在那这段上涨看不到力度，那就看这个小周期上，现在看的周期是日线，看这个水印儿，现在看的是日线的，那有可能是1小时上没结束，那1小时上要来点力度也可以，对吧？这段的1小时看一下它的内部，现在1小时上，这里是出现了一个回落，是一个2买。然后这里是一个回落，但是它这个反弹不够，所以说这是一个4。我们画一下，这是一个第一笔、第2笔、第3笔、第4笔，现在是一个4的回撤。这是一个1小时的一个4的回撤，对吧？1、2、3、4，直接一笔到这里。那么现在这个4的回撤有希望结束了，这个结构是复杂的，对吧？你发现好多 K 线在这里横着，说明这个小周期上肯定是有中枢的。现在看的周期是1小时，你去5分钟上或者15分钟上看，这里肯定是有中枢的，有进入段，然后这是一个进入段，然后上下上做了一个中枢，然后开始离开，对吧？我们不去小周期都能发现就有这么一个结构。那么这个结构结束了，可以有一个5段1小时的第5笔的一个上涨，那就可能去顶到这个200均了。这就是一个1、2、3、4、5，顶到200均力度不行，再回来再做中枢，看看能不能够做成中枢之后继续往上走，还是说直接这里走反向也可以，就是说日线上可以出现一笔回落，甚至再次跌破前面这个33.34，那就说明这里有一个日线大中枢。我们把这个周期可以这样看，现在看的周期是1小时，那么前面这里是日线上的一笔下跌，就是进入段，这里是日线的一笔反弹，然后2次反弹，然后往下走。你会发现在1小时上看也是这么个结构，在日线上看也是这么个结构，对吧？就是精细度不一样，级别更小，说明你这个显微镜的度数越大，看得越精细。好的，这是针对这个 IREN。那么你主要关注就是，首先1小时上要关注这个什么时候给个第5段，哎，第5段出来之后，你如果说这个5的力度不行的话，如果说里头5的力度非常强，你可以拿一拿。如果说只是顶到了，比如说200均附近，你要减一减，因为这里是可以走反向的。如果说回落的不强，哎，到了这个中枢这个区间做中枢的时候，你可以再买回来，然后看它能不能够出现比较强势表达。如果说这个还是不强，也再次出现高点，那还是可以再下来，对吧？每次上去力度不强你就减，回来力度弱你再买回来，力度强就下跌的力度强你就不要买。你就等待它是不是要跌破前面那个低点，对吧？我们不能够预测每次的上去的力度的强弱，但是你就按照这个节奏来，力度不强，出了高点了我就卖一卖，力度强，哎，我多拿一拿，回来了力度不强我买一买，回来的力度强我等一等，
或者说你要在这里做空的话，就多拿一拿，对吧？没有人能够预测它是强势表达还是弱势表达，你只能去跟踪它。这也是为什么我们一直说，你观察的股票或者你跟踪的股票，你手里拿的股票不能多。你一旦多的话，根本看不过来的，你跟踪也跟踪不过来，而且你会很多的时候错过这个，比如说该买的时候你在干别的事儿，或者说你没观察到，等它起来了你才发现了，哎呀，我这里没有去买呀，又上去了，没办法，你没有去，你没有足够的精力去跟它，所以说手里看好的股票，一定不能多。当然，如果说你的资金量非常非常大的话，那可以多配置几只；如果说资金量比较小的话，那就不能配置太多。配置太多，你根本没有精力去跟它的。好的，这是针对这个 IREN，我们再分析一个 OKLO，这个的票的话也是，它是啥呢？是做这个核电的，核电发电的。因为这个现在数据库的这个大型数据库啊，耗电量太大。如果说你以这个清洁能源来供电的话，这个成本太高了。这也是为什么很多这个大的这个公司，这七姐妹啊，这些大的科技公司看上了这些做核能发电的公司，就是他们那个可能这个成本更低，所以说造成了这个核能的股上来一波。然后我们也看一下它的结构，它的结构的话，它是周线上出现了这么一个结构。周线上这里是起涨点5.45，这之前一直都在这下面，这是从25年起来的，对吧？25年起来这波就是这个 AI 给带起来了。那么它现在是出现了一个周线的一个大的回落，而且是跌破了0.618了，这个回调还是比较深的。那么跌破了0.618之后，不知道这个是不是核电里面的龙头啊？但是可能现在它是比较热门的，大家可以这个查一下谁是，或者说现在这个行业还没有出现龙头。因为我们这个想长期操作一只股票的话，最好是做每一个行业的龙头股票，就是只做龙头，不做它的这个第二或第三。在没有出现龙头的时候，你就看一下谁的这个动能比较强，或者说关注度比较高。那么它的话，关注度相对是比较高的。现在，那么这里是出现了一个周的中枢，然后出现一个离开，也是 B 段，发现没有？所有的强势段都是小 B 段，然后出现一个大的回撤。跌破了0.618，现在关注重点就是，哎，有没有结束？现在底分型还没出现，底分型前面这里是尝试出现过一次底分型，但是被打掉了，再次出现了新低。你看它这个下跌的张口 ，MACD 的张口张得非常大，对吧？说明下跌的动能很强。那么这个还没有收缓呢，柱子的长度也在伸长，看到没有？面积也在开始变大。所以说这个明显这个动能太强，没有这个收缓的迹象，有可能这个75的话也不是低点，可能再次跌破它，说明这个内部结构可以再饱满一些，可以非常接近这个，也可以甚至踩到这个120周，这个周线120周线，如果说能上来的话，可以踩一脚这个再起来也可以的。但是这个如果说回不到这个周中枢里面，还是3买，最差的当然就是跌回到这个中枢里面来了，对吧？直接拉回到中枢里面来，这就是相对比较差的一个表现了，因为这就是非常弱了。如果说能够出现一个周3买的话，那还能再给一笔表达，甚至是就在这里做中枢，这就是一个 A 中枢，做一个 B 中枢，最好不要有接触，高低点不要有接触，前面这个59.14最好不要有接触，在这里做一个中枢。如果说有接触的话，那就是出现了一个扩张了，结构复杂了就不好了。就是说难度更大。如果说能够不接触，在这里做了一个中枢，那看它能不能够再往上走，对吧？这就是出现一个周线的一个趋势上。那么重点就是这段的回落，看一下它的内部。好的，那么这个内部你会发现跟这个 IREN 很像，一个技术段，然后一次回落，现在第二次回落还没出现，比那个 IREN 还弱。说明这个前面这个笔的回落可能还没结束，这是114.29，114.29这笔的回落有可能还没结束呢，因为新的一笔没出来，对吧？新的一笔没出来，说明这个前面这段可能没结束，可能再次跌破75。如果说跌破75，看它能不能踩到200天，踩一脚200天，现在200天在73.33，也就是跌破了75。对吧？踩到200天，这里如果说能够出现一个，比如说出现一个十字星的一个 K 线，就是下影线比较长，然后出现一个或者说 K 线实体比较小
给这么一个单 K 的时候，出现这么一个 K 线的时候，哎，类似一个中字，类似汉字里面的中字的话，下面下影线非常长，然后 K 线实体比较小，出现这么一个单 K 挂在这个200天的时候，有可能是会出现一个反转的那个位置，对吧？这里千万不要去割肉它，因为这是一个1、2、3段，很容易背驰的，或者说你当成一个1、2、3、4、5也可以，因为这个反弹的话，我们看一下，其实是可以这么来操作的。哦，那我这里画的话是有问题的，我们把它修改一下。我们把它修改一下，这个应该是前面这里，我们把这个整个删掉，重新画一下。就是这段的回落的话，前面这里是应该当成一笔的。这里虽然说它有包含关系，但是包含处理之后的话是有一笔的。这里有一次回落了，我们把它重新画一下。这是我之前画的，没有去跟踪它，所以说出现了一点点的小的问题。114点啊，刚好构成中枢了，刚好构成中枢了，这个是有区别的，这里是有日线中枢了，那跟刚才那个 IREN 是有差别的。IREN 的话，这里也有中枢，那么 OKLN 也是有中枢，你发现没有？这两个结构非常像。那么现在就是这个离开，就是有了中枢，有进入段，有离开，然后能够目测的话，这个离开是短的，比这个进入段短。我们再用工具测一下。现在是才到0.5，等比例在34.45，对吧？如果说能够踩到200天，说明什么？说明这个离开段儿，可能结束了。离开段儿可能结束了，就看它这笔反弹。如果说这个反弹回不到这个中枢的话，还是这个日线三脉可以再次出现下跌，甚至不背驰下跌也可以。但是最强的当然了，踩一脚200天，然后再拉回到中枢里面来，甚至直接穿破这个中枢给一个300也可以。就是现在你想要做的话，就是这段等它结束，等它结束最好是踩一脚200天之后做这笔反弹先。看一下空间，从200天到这个中枢下沿的话是52%，空间还是比较大的，对吧？空间还是比较大的，可以有做的这个利润的，这段是可以做的。如果说给一个反弹，比如说只反弹到了这个120天这个位置，30%，空间也是很大的。反弹给一个30%空间可以再下来，那你这段的30%看你自己要不要。但是，呃，更可能就是出现一个弱的反弹。你看它这个 MACD 啊，还没有拉到零轴附近，最好能够到零轴附近，然后在这里蓄势，蓄势之后看一个大的张口往上走。一般启动，你看前面这里，所有大的启动全都是从零轴起来的，看这个位置。所有的启动全都是从零轴起来的，对吧？这是个构成中枢之后，然后一波大的上涨，然后你看后面这里，所以说零轴启动的结构你都不能够错过。它要想启动的话，就首先要有一个回拉动作，现在还没有看到啊，它一直趴在下面，你看这里一直趴在这里，它必须先上来才有可能启动啊，才有可能到零轴这里，对吧？所以说，更大可能是给一个反弹，但是回不去，然后再出现一个下跌，让这个结构更饱满一些。这是针对这个 OKLO。好的，这是针对这个朋友们的一个提问。那么我们就分析完了。我们再看一下，最近这一周啊，或者说最近一段时间非常热的两个大宗商品，就是这个黄金跟白银。我们简单说一下这两个，基本上时间也差不多了。然后这个，因为最近，尤其是在刚刚过去这周，白银的上涨是非常非常非常强，大家讨论的也是非常激烈，在一些群里面啊，在一些论坛呢，大家讨论的都非常激烈。我们看一下这个黄金先，黄金的结构，黄金是啥呢？下面现在看的周期是这个季度，我们看一下黄金的大周期上有没有更多的周期。如果说看黄金的年限的话，就是一个1、2、3、4、5，一个五浪，在一个年线第五浪。那么在季度上，就是下面这里你可以按照中枢来的话，就这里有一个大中枢，在季度上有一个大中枢，这里有一个第二个大中枢，再走第二个大中枢的离开段，然后这个进入段的话跟离开段目测的话，这个离开段是不背驰的。我们可以比较一下，大概比较一下，从前面这个进入段到离开段
已经到 1.618 了，等比例在3200，已经不背驰了。这段这个离开段不背驰，所以说虽然说你看这里是有2个季度大中枢，它完全是可以在这里再生长出来一个中枢，然后再打一个高点，3个中枢，就季度上出现3个中枢也可以的，因为这个没有背驰啊，对吧？那么就要看一下从这个1614这个起涨点，就是季度上第3段这个起涨点的内部，哎，月线上第3段，月上也是第3段，也是一个要么是大三浪，或者说是小 B 段都可以。我们刚才说了，这里是可以有一个类中枢的。为什么这么强呢？因为它是一个离开段单边段。然后降低周期看一下第3段的这个空间，这个3，看一下周线上，周线上还是一笔，这里是出现过回落，但是都不够笔，就是周线上还只是一笔。看一下日线，这个日线上结构就非常复杂了，但是走的非常非常牛。从这个1810这个起涨点，这个是我们之前在频道里面分析过的，有朋友问过这个黄金，我们当时分析过，这里出现一个第1个中枢、第2个中枢、第3个中枢、第4个中枢。这4个中枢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呢？就是第4个中枢的这个构造是出现了第9段，这个在这个位置的时候我们是分析过，在这个位置的时候你可以看一下我之前的那个视频，在这里我们说过，如果说它出现9段升级的话，那么前面所有的都变成进入段了，它可以继续往上生长的。当时我们在这里就已经这样分析的，那最终确实是走到了第9段之后升级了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刚好9段。然后你如果说把这个中枢的中轨给它加上的话，看一下它的强弱力度，看，这不是我们那个在这瞎说吧？这是我们刚才把这个中轨一加上，这个工具上一加，看到没有？这个位置，这个位置看到没有？刚好踩到中轨上。你说这个，为什么这么神奇呢？这玩意儿，对不对？为什么是在中轨这个位置它的启动的，而不是到了下轨启动，对吧？或者也不是在上轨启动，就是在中轨这个位置，一样，就是一点都不差的这个位置。所以说，还是这个强势啊，强势表达，然后又出去了。现在就是在走这个升级之后中枢的离开段，前面都是进入段，这是这个第1个 A 中枢，或者叫 A 撇，在缠论里面叫 A 撇，因为它升级了。那么 A 撇的话，这是3笔，它跟这个级别不一样，必须要2次回落才构成。我们换一个颜色，2次回落才够这个中枢，还是下面这个中枢的300，因为下面的中枢级别大，所以说你出现2次回落交叉有这个重合的时候，出现2次有重合的空间的时候，还是300呢。那么现在这个第3段，这我也是已经做过比较了，这个离开段的123，现在是到了0.618了。现在这个没有前面的这个快慢线高度高，虽然说你这个是突破了前面的高点，对吧？现在最高点是在4549，那么前面是4381，这个是价格比前面的高，但是你的 MACD 的高点并没有前面的高，是出现背驰的。但是呢，你这段要结束，就这段内部要结束。那么它的内部结构，我们能够日线上就简单看一下，这里是有一个中枢的，然后这里又走了一个离开。现在这个离开段是挺强的。如果说什么时候这里再出现一个中枢，那你就要注意了，有可能这段要结束了。这段结束，那就可能要回落。回落之后，看它是不是要在这里做中枢，做了一个小中枢，或者做了一个日线的2次回落之后，那这还是300，针对这个，那还可以再往上走。所以说，黄金这个图形啊，现在这个生命力是非常非常强的。好的，我们简单说一下黄金，然后再用最后一点时间说一下这个白银。白银这个结构就更牛了。我们从大周期上看一下，这个为什么这么牛的原因。现在看的这个结构是这个12M，也是一个年线。那么在年线上，这是我做的这个类似一个标记。那么在年线上，这是因为它这个图形前面这个空间并不大，就从这个1802年就有结构了。这都有结构，然后这是一个进入段，做了一个年线中枢，所有的这波起涨是从这个11.6起来的，也就是说在年线上这里有一个中枢，现在走的是年线的离开段，现在走的是年线离开段，也就是我这里说的标注的 Y， 就是年线的离开段小 B 段，这是我标注的，在年线上它代表的是走的小 B 段。我们继续往下看小 B 段的内部，也就是季度。那么季度上是什么？我这里标注的是第3，也就是第3浪，1、2、3，或者说你把它当成一个中枢的话，就是一个 QB，Q 加上小 b， 就是那个
季度级别的小 B 段也可以，或者说 Q3，因为你知道就行，是走的三浪呢，还是走的小 B 段都可以，这两个都是一个，因为如果说都用缠论的话，你可以标成 QB， 这样的话你就知道它是每一个结构里面，它在每一个结构里面是处于哪一段，对吧？那么现在在季度上第三段或小 B 段第三浪，再看它的小周期上月线上，月线上处在第5段。这是我们刚才看的那个，把它其他的清掉。我们刚才看的是季度的第三段，也就是这是季度的那个第三段。季度的第三段在月线上是第5段，1、2、3、4、5，也是5，没背驰，对吧？这是第5段走的特别强。那么月线的第5段，它的这个小周期上是什么？在周线上是 A 浪 ，A 段，也就是进入段。我们把这个第5浪给它标注出来，这是月线的第5段。那么我们看一下它的周线。周线，我这里标注的是 A， 就是小 A， 小 A 在模型里面，在缠论里面是进入段，这是进入的这个大 A、大 B、C， 就这段是小 A 段，整个这段还是小 A 段呢。周线里面是进入段，那么它的次级别日线 C， 看一下，那这个结构就多了。为什么说它是小 C 段呢？这是 28.33 进入段，然后这里做了一个浪形，出现2次回落，这是一个 A， 这是日线的 A。这是日线 ，D 代表 day 这个英语的这个日线，然后这里出现了一个这个大 B 段，大 B 中枢，然后出现了这个离开段，这是为什么我在这里标的是 C， 就是这个日线的小 C 段。那么日线的小 C 段现在目测的话也不背驰啊，就这段跟这个进入段，你这个用眼睛一看也知道这段离开是强的，所以说你想让它结束怎么办呢？想让它结束的话，必须要在这里做一个中枢，可以再打一个高点，也就是说出现一个大 C 中枢，可能结束这段，或者说什么呢？或者说直接拉回来，然后一个反弹不回去，或者说一个拉回来，回不到中枢，出现一个300或者3卖，以这种方式才可能结束整个这个上涨，对吧？现在这个回落还没影子呢。就在日线上，这笔回落还没出现呢。那这个日线上什么时候结束呢？那么这个日线上我标的是 C， 那么它的次级别，因为黄金呢这个品种它的交易，因为针对这个大宗商品黄金的话，它是23个小时的交易周期，它可以一直交易，就周一到周五23个小时，所以它的次级别我们需要看4小时。在4小时上我们看一下，这是它的起涨点，1、2、3。4、5、6、7，走了一个7段，走了一个7浪，在4小时上走了一个第7浪，所以说我在这里标注的，看一下这个标注，是4小时的一个4小时的第7浪或第7笔。那么4小时的次级别，就是说第7浪的次级别是1小时，我们看一下1小时。那么1小时上第5段，1、2、3、4、5，1小时的第5段，1小时的第5段。那么1小时第5段的次级别是15分钟，我们再看一下15分钟。1小时的15分钟，1小时的次级别15分钟，15分钟这里有中枢了，进入段，然后开始在这震，构成一个中枢。15分钟有中枢，然后有一个离开，然后15分钟这个中枢我们也比较过离开段跟进入段，没背驰，已经突破了这个等比例的位置，也就是说15分钟现在是处于小 B 段，看到没有？15F 就是15分钟小 B 段。小 B 段现在还没说，还有可能没结束呢。就是说15分钟的小 B 段还没结束，它结束的话，这里可以出现15分钟的 B 中枢，这个有可能结束了。那这个15分钟结束了，有可能推导到1小时上来，1小时可能结束了，1小时结束再回到4小时，4小时可能结束了，4小时结束回到那个日线，日线因为是 C 段也有可能结束了，那个日线结束了再回到周线，那周线上只是 A， 这就关键了，周线上只是 A。如果说周线上 A 结束，它可以有一次回落，还只是周线上那个 B 浪回落，B 浪回撤，或者说这个回抽确认。如果说你用这个黄金分割再测一下的话，还可以有 C。所以说你通过我这个标注的话，可以知道现在15分钟上的 B 段还没结束，它结束才可能1小时结束，1小时结束，4小时结束，4小时结束。D 周期结束，就是说日线结束，日线结束才可能周线结束，像周线结束的可能性非常低。周线不能结束的话，说明月线不能结束，月线不能结束，这后面都不能结束啊，说明大周期都没有结束的可能性。你说它的动能还有多强？
所以说你通过这么一个标注，你也可以在你的这个分析这个标的里面，把它每一个周期，当然你不一定非要从这个年线往下推，这个周期就比较大了，你可以每一个从月线上。从月线上每一个都标注它在每一段里面是怎么样，只有小周期的结束，才有可能出现大周期的完成，对吧？如果说连小周期都没结束，那它这个生命，它这个生长还早着呢，对不对？所有的生长全都是从小周期往回生长，慢慢的生长成大周期，小周期结束才有可能出现大周期结束。如果说小周期都没结束，那大周期是不可能结束的。所以说，通过这种方法，你就能知道后面它应该是一个怎样的一个演变，或者说你，因为我们要做的就是大周期上的一个结构没完成，我再重复一下这句话，我们要做的是大周期上的一个结束未完成段。什么叫结束的未完成段呢？这么是一个周枢，如果说这个结构是年线的话，如果说是一个年线结构的话，如果说现在所处的位置在这里的话，你可能就不去做它了，因为这是一个相当大的一个周期的这个离开段，这个 C 段就是尾段中的尾段，那你可能不去做它了，因为这个整个大结构可以结束了。如果说你现在所处的这个结构的话，只是这如果说是年线图的话，你现在的位置在哪儿呢？你现在的位置在这儿。你现在根据这个图形分析，你只是在这里的话，你为什么不做的呢？因为这段可能还没结束呢，就是年线上这段可能还没结束呢。然后如果说这个结束的话，也只不过就是再生长出来一个第二个中枢，第二个中枢你可以去利用中枢震荡，这个降低你的这个持仓成本，然后它还可以出现高点的，对吧？所以说我们要做的是找到你所做交易图形的大周期未完成段，一定是未完成段。如果说它已经很饱满了，都已经是两中枢的上涨了，或者说它在这里，那可能交易的，如果说这个周期非常大，比如说是年线，说是季线，或者说月线，那你可能也不太想去做它，因为后面的空间已经很小了。但是不是说两中枢就100%结束，而是说大概率结束。所以说我们想要找到的是越大的图形上没结束的，我们越愿意做这种，因为它后面的空间相对应的也就越大。好的，那么的话，今天的时间比较长，我们今天的分析就到这里了，再见。